街饮凉茶。他不跟我讲中文呢。他以为你听得懂啊。啊，在这里喝、啊。对啊，在这里喝的啊。带走吗？不是，你要在这里喝完的、哦。是啊、哦。因为你没有说要带走啊。那你要跟他讲。带走两关。带走要25哎。啊、哦。那在这里喝、啊。不是啊，我都是在这里喝完给他的。好，那就在这里喝完。你要像香港人一样。笑死。香港人都是直接在这里喝完，然后就直接放下来了。凉茶不是饮料店，饮料店才是拿走的。吃太多，太辛苦了，有点流鼻涕。可以来喝一下看看。嗯，被暖太烫了吧？很烫，好不好？牙齿会坏掉哎。啊，好苦啊、哦！很苦啊。好，你喝。笑死！哇，这也太难喝了吧？不是难，还是苦。真的是一种感冒药的概念。嗯，那希望你喝完赶快好。嗯，有点像仙草哎、欸。哈，我觉得不像哎、欸。仙草那种干呐、啊。我觉得这个要拍你啊，在 YouTube 上。对啊，这真的是那个在地文化、啊。对啊。当然了，你台湾没有这么多这种。对啊，而且在外面喝多有特色。看一下这个水车、啊。我不知道是不是水车，但是你说就是是了。很像。哦。他说这个水车很美，蛮有质感的、啊。嗯，好。